鱼香肉丝、宫泡鸡腿肉、孜然里脊、炒干尖，再来点米饭什么，然而会让大家认为我很能吃。然而那范二刚一顿不撤的话，看我这套装束，就证明我已经回到了大天津。好多天没吃米饭了，今天必须解解馋。到了到了，你好，两位，你吃嘛？圆圆，宫爆鸡丁、鸡腿肉差两块，差两块必须来鸡腿肉啊！再来干尖，喝汤喝饮料，先来两碗米饭，谢谢您。要不再来一菜，再来个孜然里脊，四菜一汤。看出来了吗？这日子够晒黑了。先弄一份炒干尖，这肝看着够嫩，上面还有酸。嫩吗？这盘子26，甜口的话呢带着酸，其实最后这个烹醋的这个醋香味也有，是不是甜重了一点？爱吃这个回口甜的朋友，这个比较合适。讲了好几天的大米饭，除了肝还有洋葱、蒜毫，还有几块木耳，配菜种类还挺丰富。蒜毫可能火小了点，稍微有点微硬。只要在家做，一般都得焯焯水，对吗？鱼香肉丝，来吧，圆儿，来一筷子吧，状态挺好啊，是黏的糊的感觉。这个味道特别像小时候在食堂吃的，小时候食堂吃的那种，有那么点意思。对吧？其实这俩菜的口味差不多，这个酸的可能还重一点，口感不错啊。这里面的胡萝卜丝属实是没少放，我看左桌来都点那个鱼香肉丝、宫爆鸡腿肉的。哦，谢谢。吃这么多口没什么辣味儿。这真就是那个上学的时候食堂的味儿，多少钱？也26，30。宫泡鸡腿肉，这个28。这个得上勺了，这个。这个菜香油味有点重，果仁放的特别多，剩下就是绿色，就味道淡点是吧？味道淡，多吃菜。哎呦，发现吃两口之后，这个果仁多也影响口感了。这是一份孜然里脊，来肉片儿。哎，搁这边。回口也甜。你要米饭吗？这一碗确实不少，肉片的口感觉得还可以，这个嫩度呢没有到过分的那个程度，剩下的就是洋葱，量也不小，孜然味儿，剩下回口就是甜，这个就看个人爱好了。再来点米饭，给面子，会让大家认为我很能吃，这绝对下饭啊。还是吃这个炒菜米饭带劲，最后醒味鸡蛋汤啊，泡泡这个米饭，这一下我跟你讲升华了，太棒了，你不？哎，汤做挺淡的，这个汤是一点番茄酱都没放，一般的地儿会多少点一点，这个绝对真实，就是西红柿的味儿。啊，哎呦喂，汤喝下去太赞了，最后加块菜放汤里。今日消费128。